老周，季晴，我现在众叛亲离，我希望你能帮我。你还来找我，说明天无绝人之路。我知道我变身孩童这件事情对所有人都是一个冲击。 但是我执掌斐然这么多年来，从未出过任何差错。你作为周氏集团大股东，这一点，你应该比任何人都清楚吧？你不用跟我解释那么多，我相信你的工作能力，也知道你来找我的目的。我可以把周氏集团的所有股份都给你。我有一个条件，我们结婚吧。抱歉，我爱的人是石花花，这个条件，我拒绝。 你拒绝？你现在有什么资格拒绝？是花花现在什么都帮不到你，现在能帮到你的就只有我了。我没有和你开玩笑，我也没有开玩笑。周志斐，你接管斐然的时候，我也接管了纪氏，我们两个相互彼此见证，一步步走到今天。你真的甘心把一手打造的公司被小然窃取吗？斐然本来就是我和小然共有的。 窃取这个词，无论何时，都不应该用在我弟弟身上。而且，花花永远都不可能作为谈判的条件。对不起，打扰了。 志飞，该起床了。缓缓。嗯。哎。是杨哥他们来了吗？我跟小小姐他们商量过了，一致决定，应该停止这个不靠谱的治疗方法。嗯、为什么？ 不尝试怎么知道不行呢？我觉得昂哥肯定有很多的办法来治疗我，我想一一都尝试一遍。可，你真的觉得这样是在治病吗？嗯，我知道了。你在生气啊？那以后我的病只让你一个人治，其他人我都不给他们这个资格。好了，花花，别生气了，好不好呃，要不。 你教我练功吧，你不是说过沙迦拳可以修身养性吗？还是说，哎，我们也许回山里面吧？你出来这么久，应该想家了吧？周志飞，这是你的真心话吗？跟我回山里，躲起来，这就是你想要的生活吗？我觉得挺好的。 你不是一直说让我亲近大自然吗？刚好这次去你家，换一个山清水秀的地方，或许对我身体有好处呢。你现在身体就没有任何问题，周志斐，你到底在逃避什么？你真的可以失去斐然吗？你就甘愿一辈子都躲起来，让所有人看你笑话，承认自己就是一个病人吗？我知道。 小然的所作所为对你打击很大，可是你现在必须要振作起来，你要找回那个曾经的你，而不是像现在一样只会一味的去逃避。我喜欢的男人不应该是这样的。花花，我很没用是吗？到了现在。 都还在一味的想逃避。以前的你，只是害怕，害怕一个人去面对。可你现在不一样了呀，你身边有我。你放心，无论前方有什么样的困难。 我都陪你一起面对。